好，我们正式开始今天的加利科学广场。那我是中央大学物理系的朱庆琦，也是这个加利科学广场活动的主持人。那今天代表中央大学在这边欢迎，还是要把他们分开，可能把小朋友分开就比较不会吵架。好了，那代表中央大学欢迎大家来参加加利科学广场。好，那依照惯例，我们还是要感谢一下国乐会的科教处以及中央大学提供我们经费，让我们继续办这个活动，然后让我们可以无偿的，然后也不需要收费的情况下，继续把这个活动办下去。那今天的主题啊，很有趣，就是叫做百变万花筒。那原本我们安排的讲师是有两位，但是就是我们除了在场的林淑馨林老师以外，我们还有一位张美珍张博士。那美珍博士她非常临时，家里有很重要的事情，就没有办法过来，那也要跟各位致歉。不过好消息是我们每一年都会麻烦美珍博士他们的这个团队来帮我们办活动。那今天刚刚已经讲过了，活动内容叫百变万花筒哦。我们昨天在准备这个活动的时候，其实还蛮好笑的，就是助理太着急了，把它念成百万变化筒，百变万花筒，百万变化筒。好了，不管你今天做的是百万变化筒，是百变万花筒哦，一定都会有很多的乐趣。那在这个现场可以到的这些群众们，我要恭喜你们，因为你们是抽签是打败了大概另外有50%到70%的人，所以才有机会进到这个现场。所以我们要在这边跟那个在线上的这些朋友们也打个招呼，谢谢你们的线上收看。那如果还是没有办法在这个时间点哦参与我们的加入科学活动，我们也欢迎你们上知识大讲堂去看我们活动的最后的录影剪辑。OK， 好，那话不多说，我们就正式欢迎今天的我们的讲师林淑馨，科工馆的林淑馨林老师，谢谢。好，谢谢朱老师的介绍哈。那朱老师有感谢国科会，那我也要感谢一下国科会哈，因为各位今天做的万花筒其实是我们科工馆跟这个国科会的一个计划所开发出来的教具哈，所以我们再一次感谢国科会给我们这样的经费，让我们呢很充足的这个经费去发展教具哈。那我们今天要上的主题呢是万花筒，我相信大家都看过万花筒，对嘛哈，很常见的光学玩具。好，那你们看过的万花筒呢都长什么样？一支管子啊，里面长什么样？很多里面我有听到这边有妈妈讲说三角形哦啊，三角形是什么？对，三角形的镜头。好， OK， 那你有没有看过三角形之外的圆形？方形。哦，我不是讲外面，我是讲镜头，大概很少见啦哈。我们外面哈比较容易买得到的这个万花筒的镜头，都是三面镜组成的三角形的镜头。那我们今天哈跟他们做的有点不太一样哈。那万花筒的原理其实还蛮容易去讲解的，不过我想让大家先动动脑想一下哈。你也看过万花筒哇，里面的图案真的是很好看。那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哈？哎，万花筒的原理到底是什么？哎，知道的举手，不然我不知道谁讲。你说反射，好，很好。那万花筒一定要什么？光，很好。他讲到的是一个啊，这边对，万花筒一定要有光，一定要有镜子，然后利用镜子的反射原理啊，还有吗？还有什么原理？东西还要有东西，哦，对了对了，还要有东西哈，真的吗？我现在先不否认否决掉你的答案哦，不过我先问你，真的吗？等一下我们做，我们再来想一想看，是不是真的要有东西哈？好，那我们就来总结一下刚刚大家的答案哈。哎，万花筒一定要有光，一定要有镜子，因为镜子会让光反射。可是我刚刚最后一个问题问的是哈，它还有一个部分好像还没有听到有答案讲出来，它依据还有依据什么什么现象才会让万花筒的图案那么的特别？
那么的有规则，不是折射。来来来，近色，哎，算你对，好 ，OK， 好，哎，好，那他讲到一个很关键哦，叫近色哈。那每天我们大家都很爱美啊，不管是妈妈年轻的妈妈，然后年轻的妹妹哈，包括爸爸也都很爱美，一定会照镜子梳妆打扮。好，那镜子会反射，对不对？好，近色，好，那它有一个特殊性。好，那我们在讲下去之前哈，就先到这边先喊卡，我们先让大家来操作一个观察，这样比较有趣哈。所以现在呢，要请我们的助理要发给大家，好，一个人两面镜子，那这两面镜子你拿到的时候啊，就先保持它的原状。啊，它有一面有保护的这个很像牛皮纸的东西，都不要撕它，就先保持原状。好，每个人两面，那每一个人呢还会有一张，来，妹妹借我一下，借老师一下。好，每个人还会拿到一张角度图。啊，这个是依据那个量角器的角度，我们把它画出来。好，每个人会一张这个。好，来，谢谢。好，那我们要利用这两面镜子做什么呢？我们要把这两面镜子粘起来。好，啊，怎么粘来？请看我这边，或者看你们前面的荧幕哈。好，这两面镜子呢，等一下呢，请你们对，就是有牛皮纸的部分，有牛皮纸的部分靠在一起。好，把它摆好。然后呢，你桌上会有胶带，宽边胶带、封箱胶带或者透明的胶带都可以。你呢，剪一段胶带，像我这样，把它两片镜子贴在一起。好，清楚了吗？好，再讲一次，这两面镜子呢，有牛皮纸的部分靠在一起，然后呢，剪一段胶带，褐色的封箱胶带或者透明胶带都可以，把这两面镜子粘在一起。好，请开始做。好，请开始做。这样子哦，这样子才是对的哦。要这样子哦，不要怀疑哈，不要怀疑。好，你们粘的时候呢？还可以 ，OK， 粘在一起就好了。好，粘好的请拿在手上。对，我粘在镜子上啊，没有错啊。我刚刚，对啊，我刚刚讲得很清楚啊，这两面靠在一起，然后粘在镜子上，你不要怀疑，你不要怀疑，我不会骗你，不要怀疑。有人贴错了吗？哎，你贴对啦，你这样对啊，没有错啊，很好啊，好。还没有好的举手。好，我们等一下好不好？刚刚有小朋友讲到一个名词哈，说镜色哈，镜子呢，数量不一样的时候，我们看到的影像也会不一样。那我们现在荧幕上看到的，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有一面镜、两面镜跟三面镜，对不对？好，一面镜、两面镜、三面镜里面，你看到的影像数量有没有一样？不一样。好，所以呢，镜子的数量它反射出来的影像哈是有相关的。好，那下一页我自己按。这个吗？好 ，OK， 拿到这里来。OK， 这样可以看得到前面。好，那如果我们把镜片固定成两面呢？我们也不要去讨论有几面镜子，我们就两面。好，那两面的时候，什么因素会让影像的数量产生变化呢？就是夹角嘛，你可以看一下荧幕哦，上面已经有小抄在上面了哈，你可以看着小抄回答哈。那我这上面呢，跟你们写了三个角度，一个是45度角，一个是60度角，一个是90度角哈。不同的夹角，这里所谓的夹角就是两面镜子的夹角，你所看到的影像
反射的这个影像数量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来做这个实验。好，粘好的镜片是这样，来，请现在呢把这个保护的纸张撕掉，这个呢你可能要用指甲抠一下，抠一下边边，然后呢像我这样子把它撕掉，撕掉之后呢，哎，你这个就是你的多重反射实验的道具，撕那张纸哦。慢慢撕哦，啊，一次就把它整张撕掉，像我这样。好，小朋友如果有问题没办法撕的话，可能要请家长帮忙哈，因为这个纸张不是那么容易撕哈，要找那个角落抠一下。好，那我们在做实验之前哈，还是要先看一下萤幕给的提示。我刚刚只有跟你们讲说，我要让你们来做三个角度，45、60跟90。那你现在可以稍微瞄一下，瞄一下萤幕里面。当两面镜子夹45度的时候，有几个影像被反射出来？两个，真的吗？八个。好，你可以偷瞄一下哦。好，我现在都不跟你们讲答案哦。好。那你再看一看那个60度角的时候，几个影像？好，哎，六个。90度角的时候几个影像？先瞄一下，然后等一下呢，你要做实验，来确认一下。确认一下呢，你实验观察的有没有跟他一样？好，那我们要怎么来做实验呢？请把你的角度图拿出来。好，我们要怎么来使用这张角度图？首先，你的镜片要放在哪里？镜片要放在哪里？好，我们的镜片呢，应该放在这个地方。来，左边的朋友请看这边，镜片两面镜子的中间点应该对在这里。好，然后来这边，右边的朋友请看这边。两片镜子中间的地方应该放在这里。好，那如果我现在说我的夹角要45度，45度其实很难算哈，我们用60度好了。60度的时候要怎么样子才会夹角60度？好，镜子放在这里，中心点就是中间这一条零度线，所以两面镜子应该位在哪里？我们现在要夹60度嘛，对不对？所以一面镜子应该要放在这边，一面镜子要放在这边，这样子才会是夹角60度。这边的朋友知道夹角60度怎么定吗？好，中间点，然后两面镜子一个在这里，一个在这里，这样张开就60度。好，那今天大家身上有没有小东西？没有，好，来，我们很简单做一个小东西。来，刚刚镜片的牛皮纸撕下来，对不对？好，来，用这个呢，把它揉成一小环。好，这一个小纸团要放在哪里？好，这一个小纸团，请你放在这个位置，零度这里。好，小纸团，请你放在零度这里。好。这样子角度也定好了，然后你观察的目标也有了，好，请开始观察。哦，对了，还有一点，你要从哪一个角度去看？你要，我们眼睛应该从哪里看？好，眼睛要从这里看，东西摆在零度这里，所以你的眼睛要在它的后面看，从后面观察。好，我们的纸团摆在这里，对不对？好，所以眼睛要在纸团的后面去观察，看镜子里面有几个纸团。好，请开始观察。我们现在是60度角，夹角是60度。
啊，你要放后面一点，太前面了，好，放后面一点，这样你比较容易看，放后面一点，这样，啊你，哦你看，这样看，把头低一点看，六个，好，现在是60度哦。我有做一个特别角度，所以我们现在来看角度45度。45度的时候，你要找哪个角度？45除以2，好，我这边有第一个22.5哦。好，现在呢，请观察45度夹角。答案那个已经都弄到了，你的眼睛应该从纸团的后面看哦，这样才准确哦。45度，如果你观察好的话，那就接下来就是90度。我们刚刚45度的时候，你看到几个影像？几个？8个。有人说8个，好，来8个的举手，8个的举手，还有没有其他答案？有，来举手说一下，7个，7个的举手，哦，好，啊，还有没有其他答案？好，那我公布一下哦，45度夹角应该是7个以下，好，来，那60度呢？60度是几个？你说5个。有没有5以外的答案？都5个哈。OK， 好，来90度呢？几个？你说4个。哦，3个。到底90度是4个还是3个？3个哈。好，其实哈，这一个观察哈，角度越小的话，你越不容易观察，因为你眼睛会看花了哈。好，那这个是我们的实验观察。那请你们看一下，我上面有没有写一个公式？好，这个公式是你观察之后用这个公式来检查。公式是什么呢？你想知道你的影像到底会有几个，你就这样算：360度除以夹角再减一，就是正确的答案。好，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第一个让你们观察的多重反射。好，所以你就知道镜片的夹角跟它产生的影像数量是有关系的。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谈什么呢？好，刚刚你们观察的时候会发现到一个状况，其实镜片的反射哈有没有对称性？有，镜片的反射有对称性，所以我们刚刚讲说万花筒可以让你看到那么复杂的图案组成的变化，其实呢不单单只有利用到镜子对光的反射，还有一个重点是要利用到镜像反射的时候它的对称性，是吧？所以你的图案才会不断的复制，然后对称去组合。好，那我这边另外让你们看一个键盘。OK， 好，那这个图案让你们看，你就可以 很清楚的发现到我刚刚讲的镜像反射它的特殊性。好，我们在三角形的某一边写 ABC 的字母，那你就可以看，好，透过镜子的反射对称，然后一直不断的反射组成这样特殊的图案出来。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开始来教你们做我们第一个万花筒。好，所以我们现在要大概整理一下桌面。好，你刚刚的那一张角度图跟你的两片镜子呢，我们先放在旁边。好，我们先放在旁边。好，那我们要现在要发的呢，就是两面镜的可调整角度的这一个。你会拿到两片的纸片，然后一支竹签，然后两面镜子。好，我们稍微等一下。好。
好，因为我们刚刚讲呢，镜片的夹角会影响影响影像的数量，所以呢我们就先来做两面镜的万花筒。好，那是不是都拿到了？先拿到这两个，这两片好，没有的稍微等一下，如先等一下没关系，这两片先，这三个东西先拿到。好，拿到了哦。 OK 哦，没有吗？等一下啊，哎，好，接下来请小朋友，请小朋友呢一定要听老师讲完再动手做啊，因为呢你们一粘下去万一粘错了粘歪了再撕下来就不好看了哈。好，来，所以请听我讲解。好，看这里，我们两片镜子，这两片呢它是软镜，因为它比较软，我们叫它软镜哈。那软镜呢在外面并不容易买得到，而且它的价格也比较高一点哈，一张 A4 大小的就要75块哦，有一点贵哈，所以呢请你们千万不要贴错了，不然把它撕下来就有点可惜哈。那等一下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这两片镜子要贴在这一个纸板上。好，那贴当然是这样贴，可是呢我们的镜片有一点厚度，所以我希望你们这两片镜子是靠边贴，靠边贴，那中间一定会有一点点小缝隙。为什么要留小缝隙呢？因为我们这个贴完之后就是要让它这样子可以折的，那如果你不留一点小缝隙给它就不好折。好，那我们贴有技巧哦，来看这里，小朋友，小朋友要有耐心哦，来看老师这里。好，后面这张膜撕掉就可以贴，可是请你不要一次就把它撕掉，先，哎呦我撕过头了，我把它的胶也撕下来了哈，先这样，这样撕一些，这样就够了。好，然后呢请你对齐，对齐，好，对，我说一张最好两边都，两张都靠边贴嘛，所以你对齐，对齐好了之后你再整个慢慢撕掉，然后把它贴上去，这样就不会贴歪了。好，另外一片也是这样贴。好，来请开始贴。好，请开始贴，再讲一次。好，先从角落呢把这张膜撕下来一点点。好，这样，好，不用全部撕下来，因为它粘性还蛮高的哈。好，撕掉一些，然后对齐，对齐，对边边，好，对齐好了之后呢再慢慢的把它的背膜撕掉，然后整个贴好，像我这样，这样中间是不是有缝？好，中间就留一个缝了。啊，借我一下，好，尽量对齐。如果你不小心，不小心你粘成像这样，这样稍微歪一点没关系啦，好。但是你如果歪成这样，哦，这个就得得不合格哈，这就太离谱了哈。啊，一点点没关系，一点点没关系哈。好，粘好你就可以给它折一折。好，粘好的你就折一折。好，因为只有几个还没有粘好，所以我们可以下一个步骤。下一个步骤呢？请你把竹签拿出来。好，我们要换一下我们的荧幕。荧幕我按这个吗？来，换一下，换我的荧幕。好，我一边讲解，你可以对照我的简报档来看哈。好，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事呢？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一根竹签粘上去。好，竹签靠，好，我们要粘在刚刚是这边贴镜子嘛，反过来，好，反过来呢我们要贴在上面，可是呢不要完全靠边边贴，我们要留一点点缝隙，留的这个缝隙要留多大？就是竹签的宽度。好，竹签的宽度，那下面要留多长？下面就是你手指头可以握的长度。
好，你对好位置之后呢，你就用透明胶带给它粘上去，贴好就好了。OK， 好，来，谢谢。跟我一样。手可以抓的长度，好，这样子，好像老师这样，用透明胶带粘就可以了。心里有疑问说，老师我的镜片怎么雾雾的，好像不亮哈？那是因为对上面有一个保护膜，但是等一下再撕，好，等一下再撕，不然你的指纹就不小心会印上去。再等一下，他来提醒我。你可以这样把你的竹签固定好，因为到时候我们完成的时候，这根竹签就是让你调角度的，你会常常搬来搬去，如果你没有固定好的话，很快竹签就脱落了哈，所以你尽量的把竹签固定好，啊，尽量的把竹签固定好。好了，你贴上去就贴上去了。好，我看都做的差不多了哈。好，接下来还没有。哎，接下来请把这张拿出来，跟我一样的拿法。对，像我拿这样子，这样我才能够避免你们画错地方。爸爸，你拿错了。记得哦，我上面有写国立科学工艺博物馆的这个字一直朝外哈，各位要帮我们宣传一下哈。好，背面来这样子。说你这样才是跟他们一起的。好，来这样。OK。好，没有拿错哦。好，这个是背面，然后等一下呢，我们要这样。好，我们这接下来要画图案，图案要画在我手指头，我的手指头指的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那我的萤幕里面有写得很清楚哈，你的图案只能画这里，而且呢，最好不要超过0.5公分。好，为什么呢？好，为什么呢？因为如果等一下万花筒里面的图案效果要好的话，就只能有这样子的大小。好，那你如果具有实验精神，老师也不反对哈。有小朋友说，我一定要画大一点，没关系，你的就是我们的实验范本，就可以对照哈。好，那要画什么图案呢？我荧幕上是画几何图形，对不对？像三角形啊、圆形啊、心形啊都 OK。可是请你们画实心的，比方说圆形，你就把它涂满，你不要画圆圈。好，那用什么颜色呢？用色彩鲜艳的颜色，你可以多一种颜色，你不要呢四个图案就只有用一个颜色。好，那除了图案之外还可以画什么？还可以画线条，你可以直线弯曲线一起搭配，但是记得要不同颜色，这样清楚了吗？好，那请开始作画。好，画线就不能只画一条哦，画线要多几条哦。可以，这样可以，很好。OK，OK。哇，这样好玩。你现在画的图案就是这一个万花筒，你可以看到的图案来源。好，你等一下，你的万花筒要看到什么图案？就是你现在画的图案。
我们有几个地方要贴双面胶，我们现在就来贴双面胶。来，这一片是筒子，它最后会变成这样。啊，但是先不要把它粘了，我只有请你们粘双面胶。这里跟这里，请先粘双面胶。好，还有一个地方呢，是这边镜子镜片，我们刚刚一边是贴竹签嘛，对不对？另外这一边呢，你就贴双面胶，贴一条或者两条就好了，不要贴多哈。这边好，清楚了吗？哪些地方？来，第一个这里啊，大的纸片上面有写粘贴边的，就请用双面胶先给它贴好。然后镜片这边贴两条双面胶。好，来，请开始。好，现在来粘双面胶。双面胶粘好的，你就先把它弯折一下，等一下比较好组合，像老师这样子弯折哈。我们都有压线方便你折哈。好，双面胶粘好的，请你呢先把大片的这个纸片先弯折一下，好，等一下你组合的时候会比较好组合。好，我们线都压好了，你先把它弯一弯，折一折，好，大概知道它会折成什么样子。我看折的差不多了哈，那我们要来组合，怎么组合呢？来，可以看一下荧幕或者看我哈。我们这两片要组合，那我们刚刚是不是这边已经有贴了双面胶？好 ，OK， 等一下把双面胶撕掉之后粘哪里呢？粘这边，来，粘这里 ，OK， 对齐，对这个边，这个不要粘到哦，这样，再讲一次，来，这边，你这里有粘双面胶，然后呢，双面胶撕了之后就粘到大片的这里。这样子，好，这边哦，这样才对哦。我们等一下竹签会从这里，是不是有洞？有一个圆弧形的洞，竹签会从圆弧形的洞跑出去，它这样粘好之后，你就可以把镜片的保护膜撕掉。OK， 开始，小心哦，保护膜撕掉，你的小指头就不要在上面按来按去了哦。这样子粘，好，不要粘错了哦，不要粘错了，这样子哦，看我哦，我是这样拿的哦，好，我都是这样拿的哦，粘在这个地方，膜可以撕掉了。我们要粘怎么样？好，保护膜撕掉之后，你就可以把这个筒子组合起来。好，保护膜撕掉之后，把这个筒子组合起来。我刚刚是不是有请你们贴了双面胶？那些地方双面胶都可以撕掉，然后组合起来会像我这样，会长这个样子。好，长这个样子。然后你这个竹签是可以移动的。好，竹签是可以移动的。好，这样子粘。这边双面胶撕掉，然后先粘上来，固定好之后再把保护膜撕掉。好，固定好之后再把保护膜撕掉，接着呢，你就可以把筒子组合起来，变成一个正方形的筒子。然后你的竹签呢就会从这个弧形的这个洞跑出来，就会像这样。你粘对的话呢，你的竹签是可以移动的，因为它就是调整那两面镜子的夹角。啊，你如果粘错了，你的竹签就动不了。好，那我们要怎么操作？看哪一边？这边还是这边？这边啊，为什么呢？因为竹签在这里，你看这一边，你容易怎么样？眼睛就拖到竹签了，所以你应该是看这边，然后你的手可以调整这个竹签，你就可以控制你两面镜的夹角，你就可以发现，哦，你们可以先从大的角度来看，大的角度。
候，你的镜子，你里面的图案是怎么样？那角度变小的时候，图案又是怎么样？低年级的小朋友就做大角度、小角度的观察。那如果是还没有，再借我一下，还没有好，来，借我一下，来啦。好，那如果你是中高年级的小朋友，你想知道你的夹角有几度，要怎么看？来看这边，我们这个角度图呢，我帮你们做几等份。六等份，六等份，每一个等份是几度？几度？15度哈，所以你就可以依照这个角度图，你可以知道说你现在的夹角是几度。好，每一个区间是15度，好，你就可以算，说你现在是15度、30、45、60。好，这样子来区分。好，那我刚刚讲说要有那个对照版的那个图案画的比较宽的，有没有？来，有没有人图案画的？来，李老师看。好，我看你的。那你有没有看你隔壁的？没有哦，那要看一下隔壁的。你今天谁陪你来？爸爸是不是？来，你拿爸爸的来看。好。你看爸爸的，好，然后你再看你自己的，有什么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好了，我们我用同样的角度给你看，爸爸现在是这个角度。好，你看，这样有什么差别？这两个差别多啊，这样比较宽。你的比较宽哦 ，OK 哈，好。如果你刚刚的图案哦画的比较宽，是超过我所谓的0.5公分的话，你就会发现，当你两面镜的夹角越来越小的时候，你的图案就变成一个大饼啊哈。然后妈妈你是伞状的对不对？来，你的图案来，我们来看一下，看看你的效果。好，那如果说这个妈妈的图案它不是像老师讲的靠边画，它是呢整个都布满的是伞状的点，那稍微角度一小会变成一盘，那也是像星空的星座。OK， 好，这个都是对照版啊。好，那这个娃娃桶好不好玩？有趣哈，你在外面已经看不到了。好。那给你们2分钟的时间做一下观察，请你们呢仔细观察一下，15度，我要讲大一点的角度哈，15度跟75度，跟75度夹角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明显的差别？来，请你自己观察，当你的镜片夹角是15度。跟它的夹角是75度的时候，你的图案很明显的差别是什么差别？来，等一下要请我们从中间这样分哦，这两边，等一下要请各请一位来告诉我们，15度跟75度的差别。75度是哪里？好啊，75要怎么算？好，75要怎么算？那个一格就是15度哈。15度的时候，你形成的图案，它的分支是不是比较多？对，那75度的话就是比较大的角度，它的分支数量就减少了。好，这个是这一个万花筒的特色。今天给的万花筒啊，都是白色的，白色的最好就是可以让你们再另外做艺术的创作。啊，如果你今天不知道要画什么，就很简单，先写个名字，先写一个小小的名字啊，回家呢再画。要啦，我还没有时间，还没有到啦。你也是小闹钟吗？好多个小闹钟。好 ，OK， 观察时间结束。好，好了。
不管你们，不管你们到什么程度哈，我们都请停下手边的事情。接下来我们要来讲一点万花筒的故事。好，来，请帮我换荧幕。好，请暂停喽。签个名吧。哦，好厉害哦！我居然点得到。好，来，我们要来讲一下万花筒的故事哈。好，万花筒呢，据说是这位先生发明的，他是苏格兰的一个科学家。好，那他对物理的部分呢，他非常的有研究，特别是在光学的部分。好，那他有他的贡献，他有提出了一些定律。好，那你在这个荧幕的右边你看到的那一个万花筒呢，据说就是他当初做出来的万花筒。好，这位先生。好，那有人呢，有人就用他的名字，延续他的名字，就成立了一个万花筒社群。所以你如果在那个网页上搜寻一下的话，你是可以搜寻到这个社群，然后他就会很仔细的介绍万花筒的历史，然后呢万花筒的样式。不过它上面的那个万花筒的样式有一点少啦，其实现在的万花筒已经很多款了，那它还是比较局限在那个比较常见的。好，没关系，你可以去浏览一下这个网页。好，那万花筒这个字呢，哦，很漂亮哦。万花筒这个字呢是从希腊文来的。好，那它涵盖三个意思，就是美丽，然后呢形状，观看。好，那是不是就是万花筒的意思？那你看很美丽的形状，好，所以这个字好是有它的意思。那我在那个网页上找到这个图案，你看，你看它的变化，你就可以再回想老师刚刚讲的万花筒的原理，镜子的反射，然后呢镜子的镜像对称，有没有？好，都可以在这个动画里面去看到，好，很漂亮。好，再来呢，你要自己试试看。这个只是重复老师刚刚讲的，好，它的原理的部分，反射跟对称。好，那这个我们刚刚看过了哈，不要那个 ABC 字母让你很明显的去看到它图案是怎么形成的。好，那这个呢是比较特殊的形状变化。好，那这些特殊的形状变化最主要就是跟你镜筒的构造有关系。好，那镜筒的构造有哪些呢？好，镜筒的构造很多，基本上只要你能够做得出来的镜筒数量不是问题。好，我曾经带过一个夏令营的活动，那高年级的小朋友想象力很够，他们就做成一个什么形状的镜筒呢？星星，天上的星星那一种。我们都怎么画星星？五角形嘛，对不对？哎，他真的做出五角形的镜筒啊。这样几面镜？五面而已吗？十哦，他做出一个十面镜的万花筒哦。因为他的镜筒呢是做成星星的形状啊，每一个五个角嘛，对不对？每一个角都两面，所以二乘五，他的镜筒是十面。所以只要你做得出来，没有限制镜筒的镜片数量。那我们这边列的是比较常见的，就是三面镜、两面镜、四面镜。好，那一般我们在外面常看到的三面镜就做成正三角形，就夹角六十度嘛，那就三面镜。那也有做成等腰三角形，好，那也有做成直角三角形。好，那不同的镜筒呢，你会看到它的图案就荧幕上那样子。好，我们三面镜那个地方最左边的就是这个，就是六十度的三面镜镜头。这个呢是等腰，这个是直角。好，你会看到的它的图案组合会这样。不过画这个图案结构把它画出来是这个样子，实际上我们在看的时候很难观察，因为眼花缭乱，图案一直不断的在变，要慢一点，甚至要用摄影的方式好让它慢动作才看得出它的这个结构，不然我们平常在这样看一下子不容易看出。然后呢两面镜，好，我们刚刚是不是做两面镜？好，那可调整的。那两面镜呢也可以出现在三面镜的镜头，比方说我刚刚讲三面镜好像就是要贴三面嘛，可是实际上你也可以贴两面，那第三个不贴，那这样就变成两面镜。好，那两面镜的依照角度的不同，好，依照夹角的不同，
你看到的图案变化又不一样。那再来呢，有四面镜。好，四面镜我这边找到的图案有平行四边形，还有梯形的。好，平行四边形呢，四面镜子的形状是一样的，只不过它把它组成平行四边形。那你会很明显的看到有两个中心点，好，图案的两个中心点。好，那至于这边这个比较特别，它是梯形。所谓的梯形就是这四面镜的形状是不一样的。那组合起来之后呢，你从它的剖面你看到的是一个这个平行是梯形的状况。我们刚刚前面是不是有看到一个很像球形的那个图案结构，那个就是梯形的镜筒做出来的。那等一下我们要做的这一个万花筒呢，就属于这一个平行四边形的四面镜筒。 OK， 好，再来呢，好，这边看到的呢，我们在外面常见的万花筒大概都长这个样子，管状的，然后前面呢用透明的玻璃珠或者亚克力珠让光能够进去，啊，里面就是三面镜的镜筒。好，那其实呢也有很多，像我们今天刚刚做的这个两面镜，还有呢等一下要做的四面镜，甚至这一种形态的。好，你从这边看，然后呢光从这里进去，啊，看什么呢？看这个宝特瓶的图案，这个宝特瓶呢就把它横放在这个光箱里面，你就可以看到图案的变化，而且呢还是两只眼睛可以同时看的哈，这里有两个洞，两只眼睛可以同时看的。然后这个呢，这个是我们博物馆，我们高雄的国立科学工艺博物馆，我们在展示厅里面做一个很大型的万花筒。好，多大呢？这个转盘就有汽车的方向盘那么大啊，那你可以转动什么呢？转动这根透明的管子，啊，这根透明的管子呢，里面就装液体，装彩珠，装亮片。好，那从这个地方，找这个是一个等腰三角形的窥孔，那里面当然就是等腰三角形，好，三面镜的组成的这个镜筒，啊，去看它的变化。好，好。接下来呢，就是各位期待已久的第二个万花筒。好，来，请助理老师来发材料，我们要发材料了。好，好，接下来你就会拿到荧幕上的这些材料。这个是四面镜哈，所以你会拿到四片镜片，每个人都已经拿到镜片，四片的镜片跟这一片的纸片，请先拿到这个，啊，这个，因为我们要先贴镜片。还没有拿到的举手，让助理老师知道，就会发给你。好，人家们多的就还给助理。脱离。好，来这一片，请你先观察一下，这一片是不是有四片是很明显一样大小的？对。很明显一样大小的，等一下我们就是要贴镜片。可是记得哦，镜片跟镜片中间要不要有缝隙？要，一样有缝隙。那剩下的这个比较小的，这个要怎么办呢？这个贴双面胶，这个贴双面胶。那你贴哪一边没有差别？好，贴哪一边没有差别？重点是，请你依据我刚刚教你的技巧，要把它贴得正。然后对，现在贴，然后要有缝隙，好，刚刚已经练习过了，所以这次呢一样哦，要仔细贴，不要贴歪了。就像老师这样，镜片跟镜片中间有小缝隙，好，有小缝隙，好，缝隙不会一样大嘛。
哈，因为没有那么准，不是用尺来量哈，大概有一点缝隙就可以了。啊，记得哦，等一下呢，我们的镜片是要在镜筒的里面，那双面胶呢，最后一片双面胶贴在外面，这样子最后会贴成这样。好，那你们要贴的时候，等一下，我教你们一个技巧，让你们可以把你们的镜筒贴得更好。好，先四面镜先贴好。我先讲解一下，好，我先讲解一下。等一下呢，我们要把它组成镜筒，所以镜片一定是在里面。但是哦，怕你们呢粘歪了，所以我们的技巧是这样。这一边我刚刚讲说要贴双面胶，对不对？好，那为了要让它贴得好不歪了，你技巧就是你可以把镜片这样折起来，好，折好之后，你再把有双面胶的这一个部分撕掉，然后往下粘，好，这样子你粘出来的镜筒的形状会很漂亮，保护膜要拆掉，保护膜要拆了才可以把它粘起来，不然。保护膜在里面，你要粘好要撕掉就不太好撕了。要撕你中间，因为你中间坏掉了。粘好就会像老师手中这个镜筒一样。可是我们今天是要做正方形的吗？不是，我们要做什么形状？平行四边形，那很简单，你就把它压扁。好，就把它压扁。压扁这样是不是变平行四边形？越扁越好，你不用担心它会扁掉，因为它自然会弹起来。好。很漂亮哦，对呀，亮亮的，哎，好，还有谁还没有贴好？好 ，OK。刚刚呢，有一个小朋友，我一开始在问大家说，哎，万花筒呢需要什么的时候，有一个小朋友说要有个东西，对不对？除了光，除了镜片，要有个东西。好，来，那请你们先。把你现在完成的镜头拿起来，你先这样子看，然后看你周遭的环境，是不是就已经是一个万花筒了？对呀，那这样还要不要一个特别的东西？不用嘛。我们这个万花筒的特色就是，只要做好了，你直接利用你周围的环境颜色，它就是一个万花筒。好，它就是一个万花筒。可是你自己再看一看，这样就是万花筒，是不是很没有质感？没有价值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要让它好看一点，要长得像个教具。所以等一下我们要继续美化它哈。好，美化它呢，那不是在上面涂哦，这个不需要涂哈。美化它的意思呢，就是请大家这一片拿出来，好，折好了，好。这一片拿出来，先把它弯一弯，折一折。我之前有啦，之前我带过。对，弯一弯，折一折。可以啦，要跟他们。对呀，好，记得哦。那个有写国立科学工艺博物馆的字要留在里面还是外面？外面，好，谢谢。好，折好了就会像我这样，一个长方形的筒子，一个长方形的盒子。好，那我们现在是折一折嘛，那当然要把它怎样粘起来。所以呢，这有几个折边的地方，就请你们大家自己用双面胶把它粘起来吧。如果。没关系，就这样子，这边抠，先把它抠起来，然后呢，用这个，对，往下缩就可以了啊，没关系，还是可以解决的。可以把这个纸胶卷的。
不是这样子，还有，哎，要粘起来，还没有，你不用动，你自己粘，等我一下。哇，你要放进去的话，我们那个设计就是把它弄成平行四边形，哎。范本来，你的好。好，大家完成到这个阶段完成的就是一个盒子，然后跟一个镜筒，对不对？那我们呢，就是要把这个镜筒放到这个盒子里面。好，会不会觉得哦，怎么这个样子可以口了，而且会掉出来？好，对不对？我们总不能说，哎呀，万花筒再看看，看到。这样就糗大了哈，所以我们的解决方案呢，是给他做一个很简单的镜筒架，就是这小小的两片。好，那这一个这两片呢，你把中间这个平行四边形拆掉，套上去就可以了。可是呢，请你小心一点哦，因为我们只是纸片做的，它很容易就被撑破了。所以你要套上去之前呢，请你先把你的镜筒尽量压扁。压扁了之后呢，它就比较容易套上去。接下来继续去做接下来的，因为我们是做简便的，所以呢，请你呢尽量把它压扁套上去。然后去，哎，这只是简易的啦哈。因为我们做教具的推广呢，我们就希望能够方便制作，然后有效果出来就好了。然后把这两片的镜筒架大概摆这个位置，好，摆这个位置，这样，好，摆这个位置就可以放到筒子里面，这样就可以把它撑着，好，它就不容易掉出来。那你要从这一边的正方形的洞，或者这一边的大的筒子来看都可以，我没有强烈的限制你们要从哪一边看，但是呢，看的效果就不一样，你自己可以去看看两边看的效果有什么差别啊。来，妹妹，你的我帮你做好了，所以这个两片给我，来，这两片给我 ，OK， 好。尽量把它压扁啊，压扁了你那个镜筒架就比较好，把它套上去。好，两边看的图案是不是不一样？对，哈，很明显，对不对？开放的那一边你看到的就是完全是环境的颜色进来组成的。那你从另外一边看的话，会有一些是被挡到的，没有图案反射的，对不对？然后这样子，我们的万花筒就完成啦，就是这样看啊，看周围。可是这样子，你会发现有一点，就是如果今天大家穿的衣服都是什么黑色啦、灰色啦、白色啦，是不是就没有鲜艳的色彩？那看起来了，哇，这什么叫万花筒啊？真是没有什么颜色不好看。所以我们要来点变化，变化呢，就是我们要自己做一个有彩色图案的管子。好，做好之后呢，我们就我可以这样子拿着，可以这样子拿着看啊。那我也可以呢，用个简单的橡皮筋把它套上去。好，这样子套上去。好，我只要这样上下转动，然后这样子看，哇，我就可以看到我里面的彩珠。哦，彩珠呢变化，然后呢里面的图案就跟着它变化，这样是不是比较好玩一点？好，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做这一根管子。好 ，OK， 好，那我要先确定你们是不是这边都完成了。还没，那我们等一下，因为我们今天时间很充裕，我们不急啊，我们不急，我们在等的同时呢，我们来助理老师在发材料。那
那你们也可以在这个挖花筒上面呢，先再继续做美化。没有撕啦，对，没有撕。你可以做一个，你可以做一个。你去找双面胶贴，把它给做起来。好，每个人呢会拿到一节的透明水管，然后一袋的啊，这个是每一组啦哈，每一组会拿到一袋的这个滴管，还有呢弹珠。好，那我们要先怎么做呢？你先听我讲解哈。助理老师在准备，助理老师在准备那个甘油哈，来。好，我们等一下要做的动作是这样。我们要把这一根透明水管把它做成一个可以装液体的管子。好，那我们就要把，因为这两边是开通的嘛，好，那我们就拿弹珠把它塞进去。不过塞弹珠这一个动作有一点难，好，然后可能要家长协助。好，那希望呢能够把弹珠塞进去一点，至少要塞进去三分之二啊，因为你如果没有塞好，表示什么？里面的液体就很容易就会漏出来。你看我这个几乎整颗都塞进去，好，所以这个要稍微用一点力气，请家长帮忙一下。小朋友我肯定是不太容易塞进去了哈，先塞一边就好了，先塞一边就好了，请开始，好，一边就好了。用力的把弹珠塞进去，一边就好了。很好的吧？找到技巧了哈，就是呢，先给它塞一点，然后呢，在桌上这样子用力按，不是敲哦，敲的话会把玻璃珠敲破哈。你可以稍微塞进去一点，塞进去一点之后呢，然后在桌上呢。用你的力气把它全部塞进去，还没有，还没有。哎，来，弹珠塞进去之后呢，就变成一个桶子了，就可以装东西。OK。好，还没有好的请举手。还没有好的请举手。好。那今天呢，帮大家准备的是彩珠跟亮片，啊，你可以依照你自己的喜好，但是不建议你全部都装亮片，因为亮片比较薄，你如果全部装亮片的话，它会粘在一起，看不到那个效果，所以最好是彩珠稍微多一点，彩珠要比亮片多，啊，彩珠比亮片多。好，那到底要装多少？来，请看这里。好，我们的管子上面用这个长度，等一下呢你们先装彩珠跟亮片，大概这样就好了，不需要到一半，一半太多了，大概这样。好，大概这样。好，彩珠跟亮片装好之后，我这里面有液体，对不对？好，液体就是要让彩珠在里面流动，所以你们觉得用什么样子的液体比较好？用什么液体？好，用油，用水也可以，但是水比较不粘，粘滞性比较低。好，所以呢，如果全部都装水也可以，不过你的彩珠就会流得很快。好，那我这边的做法是水跟甘油混合。好，那等一下你们这样装，彩珠跟亮片装好之后，请你们装甘油，把甘油装到三分之二，然后剩下的。就请你装水，好，装完水之后再把另外一颗弹珠把它塞进去就封起来。那你如果不想要里面有空气的话，你可以呢弹珠先放一下，稍微把里面的液体挤出来一点点，挤到空气都没有了，再把弹珠塞进去，这样里面就不会有空气。好，这个有一点难度了哈。好，来再讲一次。彩珠跟亮片先装，然后装甘油，
再装水，最后再用另外一颗弹珠把它封起来。好，这样清楚了吗？等一下，助理老师会协助你们装甘油跟水哈。好，因为甘油跟水都是液体，好，所以请你们尽量小心，不然我们桌面就会有水灾哈。好，装彩珠跟亮片也是技巧哈，因为水管口径比较小一点。我们今天的材料很容易取得哈，透明水管大概在坊间、在市面存的，这个就是一般在装冷气的那个排水管哈。好，那这个做的比较硬一点啊，所以弹珠不是很容易塞啊。弹珠的话就是普通的弹珠。好，那你如果回家要另外做一支的话，你说，哎，老师，我们家没有甘油怎么办？甘油可以去哪里买？甘油可以去哪里买？不用到化工店呐、啊，化工店买一大罐你用不完，很麻烦哈、哦。对，不用不用，来，我教你们哈、哦，你可以去药局买。好，药局为什么会有甘油？你如果说有小朋友便秘的话，是不是买一颗那个晚肠，对不对？那个就是甘油。好，所以如果你回家想要再做一支的话，你可以去药局买那个晚肠，好，那个那颗小颗那个就是甘油。甘油，不然你在家你也可以用什么婴儿油啦、绵羊油啦，透明的就好了。可是呢，那个比较贵哈。然后你请记得哦，里面放的珠子哦还不能太小颗，因为小颗就会跟那个亮片一样，你的太多了，少一点。哎，没有，我说他的。珠子不要太小颗，不然也会结成一坨。亮片装好的，我们助理老师就会帮你们装甘油。要给他先充分吗？对啊，你可以在装甘油之前先让彩珠跟亮片充分的混合。好，好啦 OK 加甘油，对，先加甘油。等一下，助理老师这边，好，跟水哈，哪一个先没有关系哈，甘油跟水哪一个先没有关系，因为今天的甘油比较稠一点哈。就去摇了，好多摇几次让它混合。好，有空气没空气都 OK 啦，对，但是那也有技巧的。好多摇几次哦，让它混合啊。如果摇好了，你是可以像那边这样子，然后请助理老师给你两条橡皮筋。好，啊，装错边了，你要这边好，不是装错边，两边都可以哈，啊，你就把它固定起来，像老师这样子。啊，你就可以拿着这样子来看，从里面看看它的图案的变化，看珠子的流动。好，来给你。摇一摇。好。哦，装好了就赶快把玻璃珠。弹珠挤进去哈，蛮漂亮的耶，很漂亮哦。
妹妹你不用这样咬，要慢一点。可换边，就是它自己掉下来了，亮片跟彩珠就会自己掉下来，不用摇它。哇，好漂亮哦！妈，要不要把这个换掉？好，完成的就请你回到座位。有，来我的两条给你，谢谢。等一下，来介绍一下，这是一个小朋友的作品。谢谢。下一次哈，好了，我们要做个总结哦。总结有没有看到我们的荧幕？我们的荧幕有三个问题。好，今天大家自己做的万花筒都很开心，但是我要确定你们呢也有带东西回去，所以我们一起来回答这个题目啊。第一题，万花筒为什么可以形成重复的图案？对，很好，利用多重反射。那什么因素会影响影像的数量？镜子的夹角，镜子的数量。对，很好，镜子的数量跟镜子的夹角。来，第三题。好，那我们刚刚大家都有做多重反射的观察嘛？那来，再请告诉我一次。好，30度的时候，60度的时候，90度，这三种夹角哪一个的影像是最多的？30度，很好。今天大家都有收获，也带了特别的万花筒回去。那我们今天的课程活动就到这边结束喽，谢谢。谢谢林老师哦，刚刚有小朋友在问第三个在哪里，他们忘记我们课程要结束了。好，朱老师今天做最后一个节目哦，就是因为大家做的作品实在太精彩了，所以我要征求，刚刚我已经不好意思跟一个小朋友 A 了一个他的万花筒，那第一个版本嘛，那还有第二个版本的万花筒，所以第一个版本的万花筒，我想要再征求哪一个小朋友或大朋友，你们愿意把你的作品送给我？也是送给我啊，你就不能带回家喽？哇，这么多！啊，送给我要签名哦，好，可以哈，谢谢，可以吗？你要送给我，你要送给我，还有谁要送给我？还没，现在小朋友打扮，哦，你要送给我，好，谢谢。要送给我的小朋友，麻烦到这边再多领一份材料回去。你回去还可以再做自己的，但是你做的作品呢，请先回去签名，然后我们留在中央大学科学教育中心，然后当做以后我们所有活动的范本给其他的大朋友小朋友看，然后大家很开心哦。最后呢，有两件事要请大家帮忙。第一件事情是请大家帮我们填写问卷，填问卷有一个好处是，好，请看一下哦，请听朱老师念一下，谢谢，请尽量就是字写多一点，这样子我们比较有理由，比如说你每次抽签都抽不中啊，因为场地太小啊，今天一件都没写上去啊，然后你今天学到什么，尽量帮我们写，这样子我们才有机会争取更多的预算，然后继续办这个活动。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今天活动太精彩了，所以我们当然要以最热烈的掌声谢谢我们林老师，然后我们有一个感谢状，来，谢谢大家的手。好，那刚刚要送我礼物的小朋友，签完名的话就麻烦你拿过来，然后跟哥哥领材料，谢谢。不要打到你的脸，可以这样子，好 ，OK， 好，谢谢。